掉到水井了。哇，下面一个地洞啊！啊，他们知道不知道？其实大房子的底下都有一些很奥秘的东西。哦，蝙蝠是从这里出去的。哦，沙包开始，哎，开始很厉害，厉害啊！这肯定好厉害，这个哇，好厉害，肯定打 boss。完了，他怕了。这长得像蝙蝠，他怕了啊！他想起来，哦，他父母亲死了。哦，当时可能你看就骗到、碰到这种，他钱包拿了还要给他打死。哦，可能是这个原因啊！太可怕了！哎呦，保护儿子。完蛋，当场死了。哦，两个都死掉，所以他可能就是这个怕，在城市里面，从小就这个阴影。嗯，父母都死了，电影院，这电影院怎么这么在这么破烂的地方？难怪不碰上乞丐。哦，抓到他，抓到他，可是一个乞丐怎么能够抵得上他父母？是不是啊？这给小孩子的心理造成多大的伤害？哦，难怪他要去杀死坏人。为什么呢？这些坏人都是给人家制造伤痛，跟啊，内心里面有这个阴影，让他触发暗娘，要训练他。因为他有复仇的心理啊，他教他各种各样的技能。来使用各种各样的武器，就像007一样的，有特别多的武器啊，特别多的杀人技巧。好、啊，做小偷？哦，做乞丐，他也去做乞丐，所以他要训练乞丐做犯人，看看这些人是怎么过日子的。看这里犯罪感是什么、他混到你们去了，混到那个、他要体会他们的生活。他这个人是他那个女人，那个人教他，然后那个女朋友教他要用正义的方法，不能用这种报复的做邪恶的刽子手。他现在才知道了，所以他现在他这个要进行试验。这个讲到他不会做这样子，但他会做这样子，他会杀。你好人不会做杀人的事情，可是坏人、他坏人他就会做杀人的事情，你怎么办？我们不能演，不能演，那难怕。就是了，这些人，买东西还偷钱，那做生意的人也要有饭吃。还要养孩子这些人。被抓走了。被抓走了。原来是送毒品的人。那所以只好靠笨笨人来做事情。你观察这个地下黑社会。警察都没办法，警察内部整个内部都有坏人。笨笨来的。突然袭击啊。他不怕，他不怕。他戴着、他戴上帽子跟他斗。这个给他完蛋了，这个危险啊！他的包也很厉害。他是魔力。他把他给烧起来。他躲上去，想躲地方安全地方。下雨了，刚好淋雨。我中毒了，血里有毒。他叫他那个管家就回家去了。昏迷了多久？这个家哇，昏迷了两天。祝你长命百岁。他又去那个，他也是都没空的。很厉害，这个是这个密道。很厉害，密道啊，用音乐，这很巧啊。厉害，用音乐的哦，这是他家的财产，祖传的财产。很好，这边是啊，有密道，有这边出去世外桃源，有一下就去到外面去了。
相当棒，他衣服藏在底下。哎、他这个又做了一套，那个被烧坏了、不是吗？这个人帮他做的，可能、他是这个人是他家的。这个人哦，科技小组负责科技的小组。你们解雇了？哦，哎，你看，我干嘛解雇他？我估计他的问题了。哦，那个人叫做稻草人。哪个？哦。这个在监狱那个人被他吓坏了，那个人呢、所以他找他应该他讲、他也来了，哦，又来了，这个坏人也来了、这个、这个人看上去脸是不是啊？脸很清楚，好像很好的人的样子，正派的人样子，实际上结果、坏人、是坏人，所以看人不能以表面。这个很像过去演 Batman 的人，他不是演 Superman 的那个、精神妄想症、稻草人就是他的稻草人吗、稻草人 是他还是他说他是有精神病的人、所以他说那个 Batman 说他很危险，你看、他跟这种魔鬼人接触，什么时候被他、什么时候被他害了、不知道，不讲危险，可能一 Batman 可能被来帮弄了，可能被他绑架了。不会，你看他带他去、完蛋了，他机器人可能还没完全死掉。他可能是给他喷射一种化学的毒，然后那人家会，那他会感觉到他这个脸上会冒这个虫子的幻觉、所以幻觉那个 是可能是假的，那个喷毒剂是真的、但是这个烟雾毒剂，掉的，这个可能好像抓的，是吗？你自己的药，嘣！哦，哇，他制造了这个药，然后他也幻觉了，是这个，是这个。你在这儿干什么？他也怕了，就是这样子人了，就变成一个这样子人，他就吓坏了。这个魔幻剂很厉害的，忍者大师。你为什么？他有忍者大师啊？不是，他幻觉，幻觉他是忍者大师来了，不是本本。靠这个来保护他哦，好厉害！这个来保护，他怎么来这么多？有人会他会跟别人来？本本来的。这是本本里面养的蝙蝠。过去本本过去他地动人有他会跟他不清楚。怎么来的不知道，没听清楚。他可能有个什么，他脚下面一个什么那个什么药水，开关按一下他来，药水可能。他会跟，蝙蝠会保护他。蝙蝠不懂得这个味道的，跟着他来的，明白吗？这警车没有用，我以为每一辆这车很带劲。然后呢？这车很带劲。警察也想开车，这么高档。这个车，我是本命的车。他不怕，他说他飞走，他可以，但上面和他出来了。他会飞。他赶紧飞走了。他没危险啊！你要直升机啊！他会变形金刚。他打了一个墙啊，穿过去。哇，飞的。那家伙他上到屋顶上到处挥挥的轮子掉了一个好像他有没有把他的环境都搞坏了他啊是这样子不来不去他直升机啊乱窜他的材料汽车材料够结实的隐形模式出来，怎么个隐形法？你得挺住。好厉害，这个。怎么样隐形法？他看不见的。看不见的。突然间，突然间来一个，突然间看不到他。铁栏杆，他可以冲过去。冲过去，然后就不怕。很轻松的冲过去。他坐晕掉了。坐晕掉了。都不知道他做什么。惨了。吓晕了。我讲危险。他去他地洞里面地洞他直接开到他的那个地洞里面去这个什么时候他躲在他到他家了
把救救他。这个在水帘洞里面啊，莲洞进啊，哦，给他赶紧给他那个药，他晕过去了，药给他救他，反正他来不及了，可能赶紧，他救他知道。他说你扮演怪物扮演的着魔了，你越做越爱做了，玩的这游戏很好玩。但是他说是为了拯救这个，为了正义啊，他觉得自己很有责任。生日 party 的 people 还在这里，他已经玩了两场了。他还赶了这、哇，这么多人庆祝他。哦，这个来这里，很危险啊！警察都是坏人的，知道吧？也很难说这个到底哪个人是坏人，根本找。这人说什么话？这个华人明星。哦，他骂起来那些人不去了。哎、就是这个头了，他骂了这个头了。组织这些都是为了这些人。讲一下，等一下走掉了啊。嗯，目的是让这人走掉，不会命安全，知道吧？难怪那个队打，不然的话这人会打到伤到其他人吗？这样讲一下那些人，其他人都不高兴。他们说，文明到了极点就要被毁灭掉了，腐败的城市，他要毁灭。他希望他拯救世界。他当时。他是他的训练他是他的学生，他希望他能够参加拯救这个世界，他刺死他，然后哎呀，还要跟他打，他打不他，会没人救他了，都是这样子，哎呀哎呀，哦，你看，他来进去呀。都是他的这个管家，他管家简直是他的大人。琥珀城，你的琥珀城干嘛用啊？啊，可以推得起来。那可以推得起来，他不推起来。要是没有他，应该被烧死了。他这个去他的地库。所以整个房子都毁掉，他的地库还在。差一点，哇，火跟下来了，火会不会跟下来？这下面去安全了，这个怎样？摔跤要学会爬起来，不要失去信心。一边是正常的警察，一边是坏人的警察部队，应该。有些人被收买了，有些人被收买了。全部放流了，他把武器放出去了，这几个人他给他自己打针，还好给他带了针，还把别人带出去了，车又开出去了，好厉害。这个跟他老朋友，他不懂存，自己老朋友不知道。他知道他名字，啊，跟Superman那个不一样嘛，他会认得他，Bruce，是不是也是人不认识的人脸？衣服侠可能战斗力更强了。他来了，他警察也会开这个车，也会开他车，不错。换毒啊，火车禁止火车动，有危险。这么大的城市啊，然后他也去救，他是到哪里水厂了？什么地方？他要整个火车站。火车天空站。火车完蛋！然后他丢了，他跑掉了，他跑掉了。他会飞不怕？他会飞。这铁轨，还好这个警察帮忙。嘣！他不是摔死了？他溅下去了，自己死了。火车断了，他会死吗？我这几天这是桥断掉了，桥全部都断掉了，这样子得了，这样子很恐怖。我塌了，全部塌了。他会死吗？在里面可能还不会死。他在这地方爆炸了，不是？他不认识他，他认识他吗？忘记了。远远不需要谢谢他。能保护城市，使这个城市重新得到生机呀、
坏人最终还是失败了啊！正义是希望是这社会正义能够压倒邪恶，是啊，社会多出现一点这样子的 Batman，能够挽救这个社会。当他社会到了极端的时候，需要这种超能。好了，我们下一次节目再见。